订阅本频道不错过任何易烊千玺资讯。史诗级战争大片《澎湖海战》正式官宣定档7月25日，并发布了天下大事，乘风而来的125秒定档预告片。这部从筹备阶段就话题不断的巨制，终于向全国观众掀开了它的神秘面纱。01成本超5亿，国产海战片的天花板来了。如果你对国产战争片的印象还停留在枪林弹雨，那这一次你可能会被澎湖海战彻底震撼。首先来看数据，电影总投资高达5亿元人民币，整个剧组前后历经34个月的周密筹备，调阅了近100万字的海量历史资料，并聘请了海军史专家全程指导，确保每一个细节都经得起推敲。但真正让全网网友直呼我信了的，是剧组的硬核搭建魄力，以1:1比例，完整复刻建造了5种不同制式的明清古战船，共计50艘，其中长达近40米的主力战舰就有12艘，单艘战舰重量超过100吨，搭载3层甲板和30余门火炮。为了拍摄波澜壮阔的真实海战场景，剧组还在江苏无锡搭建了占地近3万平方米的露天栏目摄影棚。导演郑宝瑞甚至自主研发了7组国内最大的电脑数控运动平台，模拟战船在海上的极限颠簸，只为了2个字：真实。不得不说，这份诚意在近些年的国产电影中实属罕见。随着定档预告的释出，一幅令人血脉奋张的史诗画卷已然展开。02神仙阵容，王学圻、易烊千玺、赵丽颖领衔。这次玩大了，除了制作层面的王炸，澎湖海战的演员阵容堪称集结了老中青3代戏骨。领衔主演的王学圻饰演60多岁再度领兵出征的大将施琅。据片场路透，这位老戏骨身穿沉重甲胄，坚持在0度海水中完成高强度的水下打斗戏份，而且全程拒绝使用替身，其硬和专业度让年轻演员都望尘莫及。最令人期待的，莫过于顶流小生易烊千玺首次挑战古装帝王角色，饰演雄才大略的青年康熙。为了更好的贴近角色，易烊千玺提前苦学满语礼仪和帝王仪态。从目前曝光的剧照来看，眼神中英气逼人，自带威压。赵丽颖虽然戏份仅有几分钟，但据说每一帧都精雕细琢。她饰演的正是政权核心人物黄河娘，身着正统明制汉服，凤冠细节经专家严格把控，质感极佳。预告片中一句无论此战什么后果，可否保我正是全族平安，瞬间将一位深陷权力漩涡的古代女子的纠结与悲壮感拉满。此外，杜江、侯文媛、罗一舟、倪大红、张晋等实力派演员的倾情加盟，也让本片在重工业视效之外，多了堪称定海神针般的文戏保障。03孤悬璧归，分江闭河，改写历史的1683年，一部真正的好片，除了视觉盛宴，更需要厚重的历史底蕴。电影《澎湖海战》取材自清朝康熙22年，公元1683年的真实历史事件，故事背景发生在1681年，台湾权臣冯锡范、刘国轩弑杀监国，加剧分疆裂土的进程。福建水师提督施琅在康熙的命令下，率军东渡，经历激战拿下了澎湖，最终实现了国家统一。在最新曝光的125秒预告中，主题以5次深刻的提问层层递进。施琅问水师士兵是否还挂念着失散的兄弟。朝堂之上，康熙问施琅心中是否还有私仇。家事、国事、战事的交织与拷问。年过6旬，经历了家仇国恨洗礼的施琅，最终道出一句：思恩遗愿，随风而去，天下大事，乘风而来。这一段自白，不仅是晚年施琅的心境写照，更是中华民族血脉中永恒的回响。04暑期档变天，澎湖海战改写票防格局。在澎湖海战此次高调定档之前，2026年的暑期档早已被预判为近5年最卷的一年。有影视自媒体分析称，总票房很可能在130亿至150亿元区间。但澎湖海战的强势入局，让这场竞争彻底变天了。此前业内普遍认为，暑期档的冠军大概率将有几部视效大片争夺，但这次5亿顶配制作，官方媒体背书加持，势必会对暑期档票房大盘发起雷霆万钧的冲击。当然，围绕施琅这一人物的复杂身份和这部电影的历史视角，网络上一直伴随着激烈的讨论。不过无论如何，光凭片中1:1复刻的50艘古代巨型战船，
配合着自主研发顶尖数控平台，模拟出海战中万箭齐发的原始冲击力。这本身就是一张值得重金买票、亲眼去大荧幕上见证的国家名片。从工业水准上而言，澎湖海战刷新了国产古装海战片的上限。2026年7月25日，让我们在影院见证中华磅礴史诗。节目最后，希望小伙伴们订阅。